075二号舰挂5星红旗出海，说明了什么？中国建造075舰的效率有多高？下一代076舰又是怎么回事？未来中国两栖战力有多强？近日，有网友拍到第2艘075型两栖攻击舰驶出沪东船厂。值得注意的是，此次075二号舰出海并没有挂海事旗，而是挂上了5星红旗。这说明这艘军舰是以正式编制的身份出海。这一迹象表明，075二号舰此次出海大概率不是为了海事，而是前往海军基地正式交付给海军使用。服役地点可能依然在三亚。在今年4月23号，首艘075两栖攻击舰正式入列中国海军，命名为海南号，说明075舰将会以省级行政单位来命名，与航空母舰属于同一待遇，足以见得中国官方对其之重视。至于075二号舰的命名，网上传闻这艘军舰将被命名为福建舰，用以表明中国官方对台海局势的重视。075型两栖攻击舰排水量达到4万吨，在两栖攻击舰中仅次于美国的黄蜂级与美国级两栖攻击舰，并且超越了很多国家的轻型航母与准航母，是日本出云级的2倍。至于075舰能在中国海军中发挥出怎样的作用，参考五角大楼对于黄蜂级两栖攻击舰的评估报告，两栖攻击舰作战能力是轻型航母的2倍，而在针对岛礁的作战中，其作用比中型甚至大型航母还要更大。对于现阶段的解放军而言，台海与南海局势的变化都值得解放军必须要重用075舰。之所以说075型两栖攻击舰在岛礁作战上比航母的威胁更大，除了其舰岛上的各类直升机能为抢滩部队打掩护外，船体内能搭载的两栖战车以及登陆艇也是岛礁作战必不可少的装备。航母编队一般是对特定目标进行导弹打击与空袭，而两栖攻击舰却可以派军队上去占领重要据点，因此这也就是075舰作为登陆战中必不可少的原因。就中国的075舰发展脉络来看，可以用一个快字来形容。大概在2019年中旬，有卫星拍到沪东船厂正在建造一艘大型两栖攻击舰。由于曝光了075舰的存在，而在当年9月25号075首舰下水，随后在2020年8月5号075首舰第一次海试，与下水时隔315天。075首舰正式服役时间是2021年4月23号，距离首次海试相隔261天。就一艘4万吨级的巨舰来说，这样的效率也是相当惊人的了。再来看看2号舰，075二号舰下水日期是在2020年4月22号，第一次海试日期是2020年12月22号，相隔244天，比首舰还快了71天。而如今距离2号舰首次海试也快300天了，因此早就达到了服役标准。此外，075-3号舰也在今年上半年下水，海试在即。网传075-3号舰将于明年正式服役，命名为广西舰。届时，首批3艘075舰全部交付完毕，而中国也将拥有仅次于美国的两栖攻击舰力量。当然，3艘075型两栖攻击舰并不是中国两栖力量的全部。根据网上资料，在完成首批3艘075型两栖攻击舰的建造后，中国将开始建造第2批075舰，数量将在5艘。另外，中国军事专家张召忠就在节目中透露，中国至少还需要20艘075型两栖攻击舰。张召忠认为，075舰的造价成本低，甚至比一艘054A 护卫舰更便宜，这就给大规模建造创造了条件。其次，两栖攻击舰不像航母一样，需要围绕它打造一支成本高昂的战斗编队，同时可以协助航母编队进行远洋作战。此外，最为重要的一点，岛礁作战将是中国海军未来主要任务。中国海军需要大量像075舰这样的装备来维护国家主权。目前075舰可以搭载直8、直9、直18等各型舰载直升机。此外，直10武装直升机舰载版本也多次在网络上曝光。还有网友近期拍到一种新型隐身无人舰载直升机的模型出现在075舰了。而除了这些装备，另有消息称，中国准备从俄罗斯采购36架卡52舰载武装直升机作为075舰的战斗主力。不过，要发挥075舰真正的战斗力的话，中国还需另外准备一些新型飞机，比如像 F-35B 那样的垂直起降战机， V-22鱼鹰这样的旋翼直升机，以及 CH-53种马这样的重型舰载机。
换句话说，075舰的发展空间还很大。有意思的是，尽管075舰两栖攻击舰对于中国海军意义重大，但似乎在中国军迷圈已经过气了。因此，中国下一代两栖攻击舰此前就在网上曝光了。根据网上爆料，中国新一轮造舰计划很快就会启动，而时间节点就在2025年。在这一年，除了更多战舰的舰载，一些新型战舰的研发也将会启动，包括054B护卫舰以及076型两栖舰。在去年7月份，全军武器装备信息采购网公开了新一轮武器招标信息，其中就包括了一个XX6项目，项目是由中船工业708所负责的。这家单位设计过071型两栖船坞登陆舰以及075型两栖攻击舰，是专门设计两栖舰的单位。在XX6项目招标中，我们可以看到 21WM 燃气轮机、J 库防火防爆门掩改、30吨级舷内升降机掩改、电 CTS 通风槽换气装置等设备的招标。将其结合来看，不难看出中国准备要建载一艘具备电磁弹射能力的大型两栖攻击舰，也就是外界传闻的076舰。076舰将是世界上第一种具备电磁弹射能力的两栖攻击舰。电磁弹射技术目前只在美国的福特级航母以及中国的003航母上有应用，这也反映出076舰的先进程度。而利用电磁弹射，076舰可以发射大型舰载无人机，甚至在海面上组建一支无人蜂群，在海战中能发挥重要的作用。从075舰的快速增长以及076舰的问世，不难看出未来5到10年，中国海军又将进入一个爆发期。中国的两栖战力将直逼美国，未来中国成为美国海洋霸权的最大挑战者已经是板上钉钉的一件事了。然而，美国人担忧的是，中美海军实力已经是此消彼长阶段了。二战以后，美国成为全球军事力量最强的国家，海军军舰数量的巅峰是在1989年，当时美军各种水面舰艇达到592艘，并且二战后，美国海军几乎每年下水的军舰总吨位都是第一。美国同样拥有全球最强大的航母力量，航母一艘接着一艘造，从小鹰级、企业级、尼米兹级到现在的福特级，到现在都有11艘核动力航母服役。然而近年来，美国海军出现了明显青黄不接的状况。冷战后，美国退役了大量军舰，军舰数量一下子下降了很多，而且造舰效率明显跟不上了。美国在此前提出355舰队计划，希望在2034年让美军现役军舰的数量扩充到355艘，但因船厂大量积压订单，造舰效率始终不高。而为了达成目标，美国海军有不少的超高龄的军舰，这些本来过了退休年龄的军舰，尽管锈迹斑斑，仍然被美国海军不断派到各地去执行任务。而近2年，中国一下子退役了10多艘军舰，很多军舰服役年龄也就在20多年。只是因为有很多更先进的军舰要服役，所以没让他们继续发挥余热。